卫生员到。快！哈伊尼，报告！报告，进来。营长，这就是哈伊尼。你好啊，我们民族军热烈欢迎你。这是副营长热西提。你好，哈伊尼。斯堪德尔哥，总算把你盼来了，你就要开始新的生活了。你的入伍申请，司令部已经正式批准了。真的？你就要成为你日思夜想的民族军战士了，祝贺你！哈伊尼，祝贺你！班长，你唱的是什么歌啊？这是我们老家和田的民歌。莱琳，你唱的太好了。哎，你们来唱啊！哈伊尼，我们先去休息吧。哎，你们也来唱啊！哎，哎，你看我，比过去神气多了吧？当然，你穿军装实在太漂亮了。大家都这么说。哈伊尼，你穿军装也挺神气的。将来啊，我可以教给你好多军事知识，可有意思了。哎，你来的时候看见我那调皮弟弟了吗？见到了，他们都很好。阿曼还没回来过。那你再也没有见到过他？我看到了他们干的事。我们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在辽沈、平津、淮海3大战役中英勇奋战，战果辉煌，国民党部队节节败退，已经溃不成军。解放区广大人民积极支援解放军，挥戈南下。国民党统治区的人民盼望早日得解放。中国共产党领导的解放战争取得了决定性的胜利。值得自豪的是，我们牵制了国民党在新疆的精锐部队，有力地支持了中国人民解放军解放大西北的战役。今后，我们要进一步加强团结，更加密切和中国人民解放军的联系，为迎接中国人民解放军进军新疆做好一切准备。等会儿连长找你有事。同志们，我们对未来充满了必胜的信心。今后，我们要哈伊尼，今天晚上我要去开会，听取上级领导对下一阶段的指示。哎，最近你要特别当心呐。北山上的土匪不甘心他们的失败，在国民党的唆使下猖狂活动。哎，听说阿曼在那儿担任了一个分队长。他，是的，
他可以干出别人干不出的坏事。为了崇高的革命事业，我们无所畏惧。他们终究是要失败的。安妮妈，来，去吧。当兵操练比办舞会指挥乐队要苦多了。大司令让别人指挥，当然感到苦了。瞧你馋的！营长，营长，营长，斯堪德尔连长从司令部回来的路上被土匪们抢走了。那你呢？当时你干什么了？我一下子被打昏了，等我醒过来，连长不见了。这是他的帽子，还有这把刀。帽子是他，是他的。这把刀，我看看。报告营长，我认识这把刀，我有情况要向上级领导汇报。根据这些情况，我可以判定这可耻的事是阿曼干的。你肯定这刀是他的？肯定是他的。他爱过我。我认识这把刀。